什么有些明明战胜过很多困难的、有丰富生活经验、积累了财富和社会地位果实的中年人，还会得抑郁？其实中年人的辛苦远超你想象，中年抑郁症的话题很少被提及。是的，抑郁症在中年群体依然有不少的发病率。今天我们来说说原因及如何避免。先说抑郁是什么？在我的临床经验中，抑郁的核心是对自我、对未来的一种绝望体验加自我攻击的产物。也就是说，所有会使得一个人对未来失去信念感、对自己的品质和能力失去肯定感的事物，都是抑郁的来源。如果再把这种局面的发生归因于自己，就会产生抑郁症。年轻的抑郁，我们说是在人格还不成熟、一切还在奋斗期的动荡压力中产生。那么中年人又是因为什么抑郁呢？这就涉及到中年危机和存在主义的问题。其实中年是不断面对失去过程的开端，我们会逐渐感到失去了身体的机能、健康、时间、奋斗的可能性、重要的关系等等。所以面临同样的挑战，年轻时可以靠健康和时间的代偿，也许还能拼出一些成果来，加上处于上升期，对一切还有憧憬，这些都是资源支撑度过困难期。而出现在中年时，虽然人的经验更丰富，但有时却会面临时间、体力、机会等资源耗竭带来的无力感。如果此时婚姻、亲人等重要关系也出问题了，就更没有未来的憧憬了。所以你说为什么歌手李玟30年都战斗过来了，最后却倒下了？我想那种感觉就像是你在一条路上一直努力走了很久，能用的资源都用光了，能体验的都体验了，但是最后失望了，而你也实在没有年少时对未来憧憬的尽头了，大概是这种绝望。当然这也不是必然发生的，后面会讲建议。所以在面临失去的议题时，中年人没有处理好，就会产生存在主义危机，既因失去了曾经重要的东西或优势，比如离婚、孩子离家、亲人逝世、中年失业、事业归零，而怀疑自己在家庭中、在社会里存在的价值意义。那么该如何调整呢？第一，你不等于你拥有的东西。在最高的意义层面，你要明白，你不等于你拥有的东西，不是因为你拥有特定的特长、能力、财富，你才是你，你才是有价值的。那些只是你内心的外部载体和结晶。当你无法再用旧有途径，如特定岗位来获得价值感时，你可以更换外部的事情去重新获得。这里的关键在于，认识清楚你是谁，比你能做什么更重要。什么组成了你是谁？我认为是你的性格、喜好、做事的过程和方式。那什么事情可以更好地体现你性格的优点，接近你的喜好，什么事情就可以作为候选。比如陶勇医生失去了成为一名出色医生的可能，但他通过做科研、公益、科普，满足治病救人的理想。过基于你是谁，而不是你追求的生活。基于你是谁里的喜好，当我们去做喜爱之事本身，就能感受到愉悦与生命力，而不需要达成什么成果。比如你喜欢文字，看书本身就能带给你心灵的力量，而不需要你成为作家。但我们常常只过你追求的生活，即我们认为所有行为只有在达成目标时才会有意义，生活中便充斥着为了达成结果但你并不享受的行为。那么当感到无法达成目标时，就会缺乏积极生活的动力。如果你现在过的就是你追求的生活，那么可以尝试多单纯去体验能给你带来美好感受的事物本身，比如阳光、一次愉快的交谈，去享受与兴趣爱好待在一起的感觉，去发现和培养生活中那些不需要你太多努力就可以得到的幸福感。通常是在我们不问结果时会出现，久而久之，你就会在看不清未来时也能有一种积极的感觉。我一直觉得能在平凡的时光中感受到富足与安好是一种大智慧。其实以上2点最本质的就是你的人生是由你的体验组成的，而不是你拥有的结果。虽然到了一定阶段这2者会重叠，但并不是完全不可分的。3. 用曾经的结果快速撬动新出路。有时候我们失去了某样东西，就感到一切只能重新开始，于是很挫败。但其实我们忽略了它所带来的其他东西，利用好它们来撬动一件新事情，就能快速启动。比如没有四肢的励志演说家尼克，最初就是用他缺失四肢背后的励志经历，撬动了商业公司的建立。上天总会埋一条出路给受苦的人们。4. 更换支撑资源。真正人度过困难的资源在不同阶段都是不同的，比如小时候靠亲情，年轻时靠憧憬、靠爱情，后来靠物质或事业的支撑感，再后来需要温暖的关系、知己朋友，后来是新的生活方式、新的人，后来又是亲情，还有内修的寄托等等。如果一个资源无法支撑你生的动力了，那就换一个资源。不要沉溺于某个资源让你失望中，也不要害怕向外界求助，一定有资源可以帮助到你。那对于现在的我们的启发就是你要经营多种资源，不要把所有的鸡蛋放在一个篮子里。
而且这些资源必须同时有依靠自身和依靠他人的两部分。还有4大建议，因为篇幅所限不能够展开，欢迎去看我的文章。我是心理咨询师叶丽君，愿所有人都能享受岁月的馈赠，抵消生活的困难。